雨落尽，星湖又沾满眸梢，看三千繁华满屋在飞扬，却不知梦外的年彩华莲，如下。这首曲子是谁教你的？是小姐，我只听她唱过几次。小姐说，是她娘告诉她，遇到危险的时候就唱这首曲子，就不会害怕了，就可以遇难成祥。可能是我唱的不够好，小姐到现在都没有醒过来。剑客，你带着彩莲去休息吧。走吧，云郡主她一定会醒过来的。没事吧？我来给你唱首歌吧。红尘雨落尽，星湖又斟满梦梢，看三千繁华满屋在飞扬，却不知梦外的年华如流水似月光，流不尽痴情，却换来感伤。往前走，见真相，收获两两相望，这颗心何时会停止流浪？伸出手，近在咫尺，还是你身在远方？是不是思念比爱更漫长？原来是你，对不起，都怪我没好好保护你，害你和我亡命天涯，还差点丧了性命。浅月，你知道吗？我自小命运多舛，虽大难不死，却被寒毒折磨半生，心情自是清冷凉薄。直到我遇见了你，方知何为坦率，情深不悔。可是你遇见了我呢？儿时救我于危难之中，现在又为我抛家弃国，生死相随。我若不能护你周全，怀疑太平，我荣情誓不为人。
怎么少了两匹马？他们居然不带我们一起走。浅月，你醒了。荣景，我们这是在哪儿啊？什么都别问，我保证，从今往后绝不让任何人伤害你。